最近接盘侠的机器有点多啊，白天搞了一台外星人呢，研究了一天，到现在也没上岸。晚上我们加班升级一台内存，找找感觉，不然今天一天没有成果啊。这台机器是一个14款的 MacBook Air， 客户要求升级内存8G 啊，存储升级512加散热片，系统还原软件，录视频并送给我啊。14年11寸 Air A1465， 内存4G， 存储128G。我们把它升到8加512，开工。虽然很干净啊，我们依然要清理一下。拆主板。4颗海力士内存干掉。机器成功点亮，我们输一下密码，看看能不能识别到8G 内存。内存8G， 下面开始更换硬盘。这是一块512的啊，全新的18年生产的原装硬盘。但是这个18款呢，上的它14年的机器，我不知道会不会报错。我们试一下啊，有的机器会报错。如果上到15款的机器就没有问题，刚好14款是跟15款有点区别。最后给这个散热器加一个导热硅胶垫，这个东西绝对是小偏方治大病。大家都知道这款机器发热比较大，尤其是如果你要用 Windows 系统呢，发热更厉害。我们加上这样一个导热硅胶垫啊，实测温度能降低10到20度，一点没吹啊。这个硅胶垫一定要选好一点的。它这个原理也非常简单，就是利用这个铝合金的底壳啊，这么大面积的底壳，然后把热量传输到这个底壳上进行辅助散热。我们接下来安装系统啊，这就是这台机器硬件升级的一个全部过程。来，我们现在系统已经安装完成啊，看一下最后的一个成品效果图。内存8GB， 硬盘500G 闪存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就全部结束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